人活着可以没钱，但不能没尊严。人活着可以没本事，但不能没志气。再难，不低声下气；再苦，不卑躬屈膝。人生来就是平等的，不要在别人面前丢了骨气。尊严是一个人骨子里的傲气，是一个人内心中的顽强。尊严和身份地位无关，尊严和财富多少无关。虽不高贵，但绝不卑微；虽不富裕，但却不乞求。人活着一定要有尊严，不管面对多大的风雨，靠自己才是王道。靠山山会倒，靠人人会跑，什么都不如自己来得可靠。没钱就拼命去挣，没运就奋发图强。人活着一定要有尊严，宁可孤单也不违心。何必为了不在乎你的人勉强自己？何必为了不珍惜你的人委屈自己？人活着一定要有尊严，对待朋友不虚伪欺骗，与人相处要真心实意，做事坚守底线，做人无愧于心。做人不能丢骨气，再穷不自轻自贱，再累不自暴自弃。要想被人看得起，自己要先看得起自己。尊严就是一个人最大的底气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